海恩，我理想中的餐酒生活，圣诞节，然后今天我还打扫了一番，做了不少事情。圣诞快乐！好，这是后面的图啊，让大家看一下清楚一点。今天我聊一点比较简单的，其实之前聊那个葡萄酒，就是加热嘛，做成那种热红酒，就是现在的圣诞节，甚至到过年前，我讲的是国历的哈，过年前，一些特殊的红酒的喝法，里面加什么肉桂棒啊，加一些蜜饯啊、干果啊等等的，然后去煮出来的热热的那种热甜红酒，因为可能还会再加一点蜂蜜嘛。不过这个是比较国外在玩的东西啦，因为台湾葡萄酒这样做的真的很少，而且我喝过几次这种热的红酒，喝过几次我就敬谢不敏了，因为谈不上好喝或不好喝，就是不习惯。另外就是，别人做的也就算了，如果自己有红酒，我是不会这样去做，因为我宁愿把红酒拿来，煮西方的料理，就像我之前讲的，比如说煮咖喱啊，或者是煮这种红酒炖牛肉啊什么的，那些酒进入那个料理里面，然后在烹调的过程，赋予更多的味道，甚至冷却之后，你还可以把它放置一段时间之后，那个整体的味道还会加沉加浓所以我觉得这样会比单纯喝热红酒，我觉得更适合。当然，你家里如果有很多红酒，或是剩下的喝不完的红酒，你可以简单去处理到，当然也是可以的，没什么不好。但是白酒呢？白酒要怎么去使用呢？之前我也有提过，说白酒我们可能挑选不甜，最重点是不甜两个字哦，dry 那种白酒再加我们特别在煮这些海鲜的东西的时候呢，它是很好用的一个调味剂。好，那在选用这种白酒的时候呢，其实它有一点类似像，去腥是有一点点，但是更主要的是，我们需要让白酒里面的一些物质呢，加入到这个料理里面去，增加它的风味最后最终的味道。无论如何，不论是红酒或白酒呢，你一旦加入酒，即便是米酒也是一样你一旦加入这个酒进去之后呢，都会让味道变浓。当然，前提你要稍微火要去浓缩一下，所以在烹调的时候用葡萄酒呢，并不是说，即便清酒也是一样，你倒进去之后，不是说你马上就关火，不是这样子的，而是要让它稍微再滚一阵子，然后让这个整个酒精味道变少，然后这个酒体不是酒体，整个那个料理的那个本体会变得比较浓郁一点。这真的很好做实验你只要自己去做几次实验，你就知道了。说那真的会变浓郁，所以不要问我说这个要加多少，因为那个东西都慢慢加、慢慢加、慢慢加的。我把话题稍微扯开一点，就是说，像我们讲酿造，本酿造系的清酒呢，它是有加酿造用酒精的，或者是说雪莉酒呢，我们在制作的过程中呢，其实也有加酿造用酒精。好，这边我还没有讲，这个地方是我要单独开一个专题来谈的。但是各位要知道，就是说所谓的加酿造用酒精呢，并不是一股脑全部加下去的。即便你每年你都知道大概的状况会是怎么样，但是每年还是会不一样。所以，比方讲以这个非纯米系列的特定名称酒里面的本酿造系来讲，它加酒精的时间是在醪造，就是最后那个酒醪还没有把那个酒跟那个
酒粕分离之前呢，加酿造用酒精的，请注意哦，是在那还没有分离之前加，然后可能还要再放个几个小时，甚至几天。然后在加的过程中呢，它也是一点点加进去之后呢，那个过一阵子之后，那个杜氏会喝一点看看，就那个酒牢里面把它剥干净，舀一点出来喝看看，结果是不是他要的？其实这个很像在烹调的过程，真的很像在烹调的过程。所以，像很有名什么夏子的酒，那个委赖郎啊，那个他很强调纯米主义。我个人是觉得，或是很多朋友在喝酒喜欢喝纯米，我不反对喝纯米，其实这个跟我也一点关系都没有。我自己也蛮喜欢某几款酒，它是特别纯米的，那个我也很喜欢。可是呢，真的，一切还是要入到你的嘴巴里面之后是最准确的。我刚刚讲那种再加酒进去酒牢里面，然后再把压榨出来，这个时候因为你有加酿造用酒精在前面，当你加的时候还要再加一点水进去了，所以你的那个酿出来的酒、压榨出来的酒呢，就不能称为纯米系。这当然是没有错，而且因为加酿造用酒精会使得这个酒精浓度拔高嘛，所以你在那之前一定会再加一点水进去，而且不是加一点点。这个它有一个比例，我记得你可能1000公升，可能因为调了多少酿造用酒精，大概90几度的酿造用酒精之后，可能可以多生产出差不多，我印象中没有记错，都可以多生产出差不多200公升，差不多1/5的水准。当然加这个有一定的限度了，但是最后会多出大概1000，大概会多出200公升左右，这个量不可谓不小哦，很大。但是就像我们在煮料理一样嘛，我刚刚提过了，就是说你今天如果把酒槽把它想象成是料理，然后你加一点点酿造用酒精进去，就好像我们在煮葡萄酒加葡萄酒，不是煮葡萄酒，在煮那个西方的菜肴的时候加一点红酒，加一点白酒，或者是在煮东方菜肴的时候加一点米酒，加一点纯那个日本的清酒，一样的意思。它最终还是会产生一些你可以说是好的结果，因为如果不好的结果的话，基本上酒商也没有必要这样加，因为加了虽然量会变，就是你压榨出来的量会变多，但是如果不好喝，客人还是不会买单的嘛，不会买账的嘛。最好的方式就是不是说所有的料理加酒都会好吃，那最好的方式是检验，所以中国不是有讲一句话吗？这个共产党讲，实践是检验真理的最好方式。这句话跟是不是共产主义没有关系，我就是说这个我同意哦。实践你要亲自上去做，才是检验说这样到底行不行。任何事情不都是这样子吗？在中文里面呢，我们讲调和。好，调和，请问各位朋友，第一个会想到哪一个和？那个调和的那个和，是会想到哪一个？是人字旁，一个宝盖头，然后底下一口那个和，还是和平的和？调和，你有没有想过这中间有什么不一样？这个如果是其他非繁体字的华人网友听众可能会搞不清楚，他们都觉得都一样，搞不好就不用去分这个调和，这个合在一起的和还是和平的和，可能会觉得没有什么差别。但是如果你是台湾的朋友们，繁体以中文为主的朋友们，比方我们就要自己知道说两个调和的意思是不一样的。应该讲说它有前后的差异，因为合作的合，合作，我和你合作，我和谁合作，我们一个 team 彼此之间合作，通常指的是把不同的东西把它拼合在一起，对不对？到时候会合在一起，
所以调和就是有一点调，还有一个调整的意思嘛，就是把所有东西合在一起，一起去做调整。那这样的状况呢，还没有达到最好的状况，只是说有一点像是本来我有一个我要单打独斗，我现在有别的人合作，大家一起来弄组成一个小队，那个叫做调和，合作的和。那和平的和是什么意思呢？我都已经讲到和平了，意思就是说，当我已经先做调和，把它合在一起之后呢，你经过一段时间的这个彼此之间的磨练或者是琢磨，我知道这个他的个性怎么样，我知道他能够做什么事情，我知道我能够做什么事情，彼此之间互相信赖的时候呢，这个时候才能够发挥出原本调和合在一起的和之后产生的最大的战力，叫做和平的和。因为这时候已经是大家已经是变成一个真正的团队了。此时的调和后产生的东西呢，就变得更像是一个整体性的东西，只是它里面有更强的复杂度。这样讲不知道各位可不可以理解哦？就是调和跟调和的不同，所以以顺序来讲，合作要为先，和平为后，调和完才做调和。那这个跟什么有关？这个跟我刚刚讲那个东西也是有关啊。你把一个异物加入这里面之后，就好像我把酿造的酒精加入这个酒牢以后，你一定要放一段时间。放一段时间的意思是让酒去做内部的，从合作的和倒进去，到最后变成和平的和，变成他们都已经全部融合在一起了。同样的道理可以应用在很多方面哦，比方讲煮菜嘛，我刚刚讲加料理进去，或者是说，你从不同的酒桶里面你要把它装瓶，然后不同年份啊，或是 whisky 也要混不同年份啊，或者是巴萨米可要混不同的年份啊，或者是反正只要有混合的这些东西呢，你都会先有这个合作的和，然后经过一段时间取得和平的和。至于这时间要多长呢？就是看每个东西的状况不一样。我不再一一举例了，因为各位如果是想到说，只要是那种调酒，做个调酒 cocktail，或者做个那种泡沫珍珠红茶，它不是都要摇来摇去或怎么样搅拌了合来合那种，这整个过程都是先从合作的和变成和平的和嘛，最后中组起来是要展现出一致性出来。所以知道这个道理之后呢，其实更应该了解的是，你要怎么去抓住从合作变成和平这段时间要多久？不是说越久越好哦，越久也许会产生出一个不好的结果出来。没有人可以说什么东西一定要多久，所以不论做菜，或是你带一个团队做菜，或是你酿酒师要做什么的 cocktail 或什么的，那个东西都需要经验的，需要经验的。然后有经验的人，就是主味者，能够把和和到和平的和呢，时间缩短，而且缩短的结果是还发挥出最大的战力。我讲这个主要的目的是在提说，前一阵子我提过的那种葡萄酒怎么去做料理，或者是清酒怎么去帮助做料理。但是葡萄酒部分我提的都是以红酒为主，那个葡萄白酒大部分我讲的是说你就做个海鲜的料理嘛。然后我有提到说，葡萄白酒的部分呢，或是葡萄红酒也是一样，包含清酒也是一样。你在做这些东西的时候，千万，我应该讲最好不要挑到甜的东西，甜的红酒，甜的葡萄白酒，甜那个日本酒，偏甜的日本酒，因为那个会增加变数，就那个甜的东西呢，变成是你在煮菜，我们很少吃到那种菜单纯是甜味，然后没有其他味道的。
不管你讲说什么台南料理比较偏甜啊，或者是说酸甜肉啊、糖醋排骨啊那种有一点甜，但它基本上都是有一点甜，然后再加上有别的味道，那甜可能只是一个引味剂而已，就让你提升食物的复杂度，没有出真正拿来当以甜为主打了，那个一定是点心的，一定是点心的，没有不会产生那种我今天冰糖莲藕，大家拿一个饭在那边吃配冰糖莲藕，没有这样子的嘛，对不对？那你说什么减重好了，那种粽子减重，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看过，看起来黄色的那种减重，它是有沾砂糖啊，沾什么东西来吃，那个可是那样吃，它不是为了要吃饭，那个是当甜点在吃的，而且减重通常会冰得凉凉这样去吃。现在大概应该很少人吃到减重这种东西的吧？但是我小时候常吃，因为我阿嬷一定会做这种东西，就减重有咸重有减重，所以葡萄甜酒难道就不能用吗？哦，新酒我先不要谈哦，葡萄甜酒难道不能用吗？其实是可以用的，而且之前就已经有人使用过这个方法。当然，我看到这个时候我很惊讶，为什么？因为我比他更早就在用这种方法，只是因为我之前有试过。为什么？因为我收藏了很多的酒，所以这个当时是我在试这个时候，是因为你讲不得已也是不得已，讲灵机一动也是灵机一动，然后我去做了，而且我调整过很多次之后，最后我慢慢摸索出怎么样弄会最好。然后当我看到几年之后，我看到有厂商在推这个的时候，我第一个想到的是，哦，这个也有人想到，然后第二个想到的是，我觉得这个会做不下去，做得下去我之前就做了，也不是，因为我本身也不是在做生意的，所以我当时觉得做不下去，是因为这个要品质要维持一致，然后它保存期限也不长。那这样做，我觉得你要能够有稳定的产出、卖出，然后收入，我觉得是很困难的。什么东西呢？就是我今天要提的。其实我今天最早是要提这个东西啊。甜酒，葡萄甜酒，你可不可以做料理？我讲的做料理，绝对不是说什么什么东西我加一点点的，不是这个意思，而是它就是一个主要的角色。什么东西呢？如果是我团体的朋友们应该都知道，就是我有写过这方面的东西，就是拿甜酒，注意哦，我只是讲甜酒为2个字而已哦。甜酒来泡水果，那你说是甜酒泡水果什么意思？因为我们常常在形容甜酒哦，不论是高档级的，或是比较普通的哦。那些葡萄甜酒通常都不会只有甜，它还会可能会有蜂蜜的味道啊，可能还会有果香啊，特别是热带果香啊，甚至有一些像那个哪一种品种啊？我现在有时候想一些东西都想不起来。那个在北龙河的一个白葡萄品种，对，白葡萄品种。反正酿出来的酒呢，就是有花香的味道。那个叫孔吉鲁是一个产区，那是用什么品种去酿造，我忘记了。就是说，这种甜酒基本上都会有特别是热带果香。所以我那时候曾经有想过说，我现在可能有味道比较淡的甜酒，就是说它比较清爽，但还是甜酒，比如说 Riesling 的 Cabernet 啊，那个 Spätlese 啊，或者是 Osler 这种等级的，
就是迟摘晚摘这个等级的，但是也有比较浓的，比方讲贵腐酒，或者是一些 Pasito 那种麦秆酒这样的东西。但是因为你喝了多的时候，就是这些有些酒会放着，所以我当时有想说，这个酒我要怎么去使用剩下的。然后起因的点就是在于说啊，我要做合这个字合在一起。那我第一个想到说，那既然这些酒都比较偏热带水果的风味的话，我是不是可以用一些热带水果下去？比方讲芒果、凤梨，还有火龙果，白的、红的都 OK， 但红的会染色红的会把这个酒染色，而且颜色会变得比较深还有芭乐，我是把芭乐把它丢进去。荔枝，我有丢过荔枝。我讲这些，当然所有热带水果你可以去思考我把它丢到这个瓶子里面去之后呢，种类或者是分量不一定然后我去调配不同的甜酒倒进去，不同的甜酒倒进去，有点像在做这个利口酒那种，就是腌制一些东西一样那种感觉，只是里面不是药材是水果。然后我用的是葡萄酒，而且是用葡萄甜酒去泡，所以那瓶子，请注意千万不要去泡一大缸，你顶多泡一个可能1000cc 左右，这样就差不多了。泡一大缸真的到时候很难处理，因为那种东西呢，就是你泡就是一瓶这样的东西呢，最好是用玻璃瓶就是刚刚讲的这些水果呢，你也不用什么去水果也不用什么去擦干什么不用。就是你切一切之后就丢进去了，然后把刚刚讲这些酒呢，10几度的酒呢，甜酒呢，你一定要注意到要有浓郁的甜酒，也要有比较清爽的甜酒，然后分别加进去。有的甜酒有一点酸度，当然会更好所以你最后像我有时候还会再加一点点柠檬汁，或加一点点柳橙汁都 OK。你要去调配，我没办法讲正确的方法，因为每次你今天用的水果都是不一样，通常都是综合各种各样的水果，然后再综合不同的甜酒进去，然后倒。而且我有发觉到说，如果只是单纯倒甜酒不够啦，不是不好，而是有些我还会希望说它还有加强一些层次感，所以我甚至后期还会再加一点点那个，不一定一点点看分量。加一些不甜的白酒，但是我要的是它的香气的部分，可能这样我就可以不用弄柠檬了，我就再倒一些白酒进去，这样泡出来的酒呢，各位请不用问我比例，因为这个真的要自己去抓这样泡出来的酒呢，我会把它放一阵子，所谓放一阵子是顶多就1天或2天了，顶多2天了。弄好之后装满盖起来。也不用什么特别不用什么整个封住当然封住会比较好了的。然后我就把它放到冰箱，请注意一定要放冰箱冷藏。然后有点像我们在做冰滴咖啡、冰酿咖啡一样，冷藏放在那边。你让那个酒精呢慢慢去萃取这个水果的味道。我说时间不要太长，是因为了不起2天就差不多。你要时时刻刻去观察，你也不要去搅动它就是观察它的状况，因为我刚刚讲的果肉，比方讲火龙果或芒果芒果那些最好你挑的是比较稍微硬一点的，不要挑太软，因为这水果在里面会慢慢的会分解，就是说那种叫水果酒我们就称为水果酒好了，冷泡水果酒，它会慢慢变得比较浑浊。如果说你挑的东西是太成熟的话，那个会更浑浊的更厉害，所以了不起2天就差不多了。因为我希望保持的是那个水果还可以吃，那个酒可以喝。这个时候的酒呢，风味真的非常特别，它会融合出很新鲜的水果的味道在里面。那水果本身呢，也会带有一点点酒的那种感觉，就是因为酒渗透进去嘛。当时间差不多的时候，我中间会一直尝试，甚至我会觉得哪里还不太够，比如说我希望再甜一点，或者再酸一点，我还会再加一点
酸一点不是叫你加醋，你一定要加水果类似的东西哦，比如说我刚刚讲柠檬嘛或者什么的。甜的话，你可能可以加调蜂蜜，就加或者加更甜的甜酒倒进去，去调和。那里面有一样就很重要，就是如果你一旦加了这个火龙果，红色的火龙果的话啦，紫红色，那个很容易就变成就是粉红色的颜色了。无论如何都 OK 啦，反正这样做出来的东西呢，其实还可以有很多的变化。我讲的只是一个粗浅的东西，后面变化的东西，比方这个东西可不可以拿来再做进一步的调整？当然可以，请你自己去思考。我现在讲的就是只是先从和开始，到最后经过2天之后变和平的和，然后这时候呢，不论水果，这个时候我们把水果拿出来，然后那个单纯的那个浸泡过的东西拿来喝呢，很不错，很好喝，会很有就是更浓郁的味道在里面。当然啊，如果你只是自己喝，你可以不用去顾忌那个里面，因为泡酒总之会比较颜色会比较浊嘛，你可以直接倒了就这样喝，或者是说你很在意这个，你还可以用一层纱布去过滤，就好像我们自己在做酒一样过滤，然后让那个肢体变得比较清澈。好，我讲一个可以应用的方式，就是说，如果你真的还很有心的话，你还可以加一点点吉利丁什么的，然后去做成果冻。这个果冻出来，保证人家吃不出什么味道出来，但是里面有酒，这不要给小孩子吃。而且加热过程中，其实会有一些风险啦，就是说，所谓风险不是说会有毒或什么，而是你的果香会跑掉，所以要怎么样的温度会最好？吉利丁是先把它弄好，然后再把它温度稍微低一点倒进去，还是怎么样？这个你要自己去尝试。我相信这边有些也是会烹饪的朋友，你们自己去思考。我这些讲的方式都只是说，不论是日本酒、叫清酒，或者是葡萄酒，其实都还有很多的变化可以做的，不是单纯只是拿来喝而已。我所有理想中的餐酒生活，我是希望餐桌上很多东西是人、酒和食物之间你怎么去做互动嘛，而不是单纯的说酒就是酒，我们要钻研这个酒，然后食物就是食物，不是这样子的。合在一起呢，餐酒人餐桌上也是合在一起，然后最后我希望是一个和平的和，就是让你会觉得说今天吃这顿饭很开心。那方法很多方法很多，你也不是仅限于说葡萄酒我刚刚清酒这部分其实还有也可以做啊，清酒的甜酒啊，除了做成干酒之外，干酒很简单甜酒酿就是干酒的一种变形。那题外话就是前几天我在前几期有那个封面有那个，各位可以上去看那个三角形的那个饼烙过的那种，所以它就有一点黄褐色，还有一个是圆形的，完全是没有烙过的那个饼啊，里面都没有包馅，就是单纯的确是用酒酿去做，因为后来我有去问了，用酒酿去做，但是它是有加，估计是加再来米粉，所以去做，它吃起来不会像伦教糕一样这么的酒酿味这么重，但是而且又湿湿的，它吃起来是完全是很干爽的。那饼很好吃，所以我有请人家再去跟他订了，因为他们并没有开店面，它只是一个福建嫁过来的中国配偶，然后他们的口音其实跟我们很像了，但是听得出来是对岸的声音，然后他自己就是小买卖那种感觉，会接单。我是跟他各订了3盒，因为我价格我觉得并不贵100多块钱，可能7、8个这样。那些东西我打算它都冰在冰箱也可以，就是冷冻库了，然后要吃的时候拿出来再蒸一下就可以了，就可以吃了。而且烤焦的人给烤成合色的，应该可以用烤箱再烤一下。我觉得那个是一个很好的点心。它的做法其实何尝不是一种类似清酒、甜酒或是酒酿这样子的一个变形呢？再去做，
我相信它绝对不是只有酒酿再加上再来米这么简单，它中间应该还有一些步骤。但是它做出来这个东西，真的让我觉得咬起来 QQ 的，很好吃，非常好吃。然后那个老板跟我说，如果说怎么团购会更便宜，这真的很麻烦。团购不是说这种东西，第一个赚不了什么钱，我们讲实际面来看，赚不了什么钱嘛。第二个是，你团购之后你要怎么配送给人家，这个很麻烦啦，真的很麻烦。那你说公布它的那个也可以啦，是一个方式啦。我有在考虑要不要公布啦，因为我要等他这一批做出来看结果是怎么样再说。然后我在等他们的电话，等到他做好之后，应该是过这个节日做好之后，我会去台北拿，然后领了之后再吃吃看，看跟我上次吃的感觉一不一样。因为上次是我去吃饭的时候，那家餐厅我应该要介绍，我觉得它可以上必比登的水准，哦。那可能我们团体的朋友会比较先看到这个消息，因为现在目前看这个频道的人还很少，所以我比较有私心，说希望等到比较大之后再说。那你说我不放这些资讯，人家怎么会看？可是我现在就是先这样经营就好了，因为这是题外话的题外话。这一阵子这个一些 YouTube 上面的一些反正一些乌烟瘴气的事情吧，就是大家可能都已经不是大家了，我跟他们没有关系啊，因为我在那边做的是美食的东西，就酒类的东西。然后他们那边做政治频道的，就是这边吵成一团。为什么？因为就牵涉到钱的东西嘛。那我不希望我的频道会这样的结果，因为这样慢慢进，其实我们的进展虽然很慢，但是我觉得我已经快要出现第一个节目是第一个这种一段的节目呢，是点阅人超过100个，人家都随便一下就一两万的，但是他们讲话都讲得很极端的那些东西，我不喜欢讲这样的东西，因为去讲什么爱国流量啊，或者怎么，那不是我要做的。因为我既然比较多的知识是在酒方面，我觉得酒都已经讲不完了，我去沾那个干嘛呢？更何况我今天早上还做2件事情啊，那些事情跟我工作比较有关，然后厂商寄给我样本酒我也还没有喝，然后我现在虽然穿短袖，但是前几天很冷啊。现在是因为这个室内我还有开暖气。好啦，因为今天早上起来做了不少事情，所以精神有一点不振哦。那我想要讲完这个东西，就等一下5点半了嘛，也可以吃一个晚饭，然后晚上再来看节目吧。最近生活就是这样子。今天讲的比较慢哦，然后，但是我刚刚讲的那个，请大家看我的封面，到时候我封面就会放那个我自己做的甜酒，葡萄甜酒去泡这个水果的这个结果。我刚刚也提到了，就是说之前我看到有厂商做这样的东西，但是他一次只泡1种而已。我有吃过，不难吃，但是没有我做的好吃，因为我的东西太多了，我的水果很多样，然后我的单在加什么酒进去之前呢，那就需要功力，因为你要对这个酒要有了解，我做得到，而且有调入一般的白酒，那更是不一样的方式，因为葡萄甜酒跟葡萄白酒之间还是有差距的。你加进去之后，会让整个风味不会那么呆板，因为只有甜酒还是会呆板。加进去之后，不但量比较多，还会风味有点呆板，不会那么呆板。所以这个，请各位看图片就好了。这个如果你刚刚就点进来直接开始看我在讲话的，这时候等到我结束之后，你可以回放去看我的第一张，就是封面的看头所选的那个图，那就是我今天要讲的酒酿水果。
甜酒酿水果的一个，不能讲示意图啊，因为那就是我做的东西，很早以前做的。冬天或者夏天可以泡不一样的东西嘛，因为比方讲凤梨这个一年到头都有，其实我们连芒果一年到头都有了。有一种芒果，它也不叫爱文，也不叫什么金黄那些东西，它的名称呢，叫做什么台湾什么党什么什么党1号。因为呢，当时研发出来，就是杂交产，反正去种出这个在冬天会结果的这种芒果呢，什么台湾什么党1号的这样子的品种呢，他本身是一个热爱政治的人，所以要把它命名为台湾什么什么党1号，那什么什么党我已经忘记了，反正就你去查芒果什么台湾 X 党1号，应该就可以查得出来。这水果我有吃过，就是冬天的芒果，而且是比较偏向于土芒果那种形式。可是你在冬天看到这种芒果，一颗一颗这样比较小颗，有点像土芒果那种形式，黄色的，就会觉得很特别。所以你看，你冬天也有凤梨啊，这靠近这个春天不是靠近这个过年不是都很多种凤梨，然后。其实关于凤梨，我也可以讲一个故事啊，那下次再讲好了，因为我这个频道就是有讲酒，有讲凤梨，因为我觉得前阵子讲酒讲的太多了，啤酒我也想要补充啊，但是，就先讲一些比较简单的。我在前几期讲啤酒里面，我有讲到一本书，我说是一个台大的，他是一个经济系的学者，叫林向凯写的，然后这里面有提到他怎么去酿啤酒，然后还有各种。他甚至提到怎么挑酱油啊，还有什么去做一些各种料理的食材做料理的一些过程，番茄牛肉汤的美味条件营养美味的进补食材啊，他讲什么东西的这本书我真的非常推荐大家去买。然后最后还有提到他酿啤酒的方法，他里面讲的东西比我之前这样讲的还要更深刻，因为毕竟他写成文章了。我也可以写啦，但是讲的方法我也可以拿起来念，但是我不想，因为这个是他写的东西。这本书我推荐大家买，不知道买得到买不到，因为这个是民国100年出的书，他出本就已经3刷了，不知道现在还有没有。2011年，时报出版社出的，什么书呢？破解大厨秘方，一个经济学家的厨房笔记。破解大厨秘方，一个经济学家的厨房笔记，作者是林向凯。林方向的向，凯是一个竖心旁，凯旋的凯，右边那个字，但是凯旋凯左边改成竖心旁，在这里。看得到吗？林向凯，林向凯，反正刚刚去查这个破解大厨秘方。一个经济学家的厨房笔记。好，拜拜。真是一本好书啊！我买了很久了，我已经看过了，而且我还有做很多笔记，麻烦各位朋友按赞、订阅、分享就是如果可以分享给其他人，越多人知道越好。